潤愛同行動員咗超過500位嘅義工參與，人數最多、規模最大，為呢一次嘅香港賽區義工計劃作出咗積極重大嘅貢獻。本人謹此致謝。此次我們積極響應熱愛同行的號召，組織參與全運不誤，正是我們以實際行動踐行社會責任的又一重大實踐。香港因我們的奉獻而溫暖，全運會因我們的參與而更精彩。今日我哋在此誓師，既係對前期努力嘅總結，更係對跟住落嚟重大階段嘅鼓舞。3、2、1，啟動！進行義務工作履歷，弘揚我林噴客精神，潤愛同行，全運同心，義工擔當，精彩無限。